来，元之，现在党内是这个真的炸锅吗？还是敢怒不敢言？我看到群组不是这样哎、欸、哦，对对，因为你在哪个群组啊？在我们的国民党党团的群组。你是不是边缘人？没有啊，你那个群组你没有加入，你加入的是另外一个群组，所以有 A B 群组 ，A B 群组。而且我要强调哦，讲说国民党内部群组炸锅的是忠实哦，是青蓝媒体讲的、哦。那我猜啦，这我猜的啊，有可能因为柯政他有党职啊。他是不是有党的另外一个群组、哦、那我在的群组是我们党团的群组，所以你还要勇敢辩护，对不对？那我们立法院党团群组是群起激愤啊，激愤什么？对，因为我觉得说，觉得徐小新做的对，徐小新的动机，他的动机是为了监督政府乱花钱吗？那当然，就是说他用什么方式去监督，这个部分就是因人而异，然后每一个有不同的风格。什么叫因人而异啊？每个有不同的风格嘛。哦，就是说，立法院有立法院的规定，什么叫做因人而异啊？有啊，像民进党也有一些比较激进的啊，用无影脚把部长的门踢坏的啊，也是有、啊。但是他也不会把密件拿出来、啊。那个没有泄密啊。对对对，我是说因人毁损，只要把门赔回去啊。那也是不对、啊。赔钱就好了、啊。就是我是说，有没有密件，我等一下再讲。我现在讲的是说。Okay.大家因人而异、啊、但是他的动机是为了要监督。好，然后结果我们现在都不要打断他，让他完整讲完了哈。对，就为了监督，那为了监督，结果外交部就说外交部是被我们监督单位，结果外交部用这么大的力道反击，在第一时间徐小新讲这个事情就还没有公布那密件的时候，外交部是在11点的时候发声明骂徐小新说：“你这个恶质明代，你这个要加强素质啊，不要只会造谣抹黑啦。”哦，那时候我觉得。哇塞！现在是怎样？徐小清现在拉吹到外交部都可以出来踹一脚、哦，那立法委员监督行政机关，行政机关可以这样子攻击哦。那时候我们就有这感觉嘛。然后后来徐小清为了要证明他讲的是对的，所以公布了那个密件的部分，好，他公布出来。然后现在外交部说泄密，我要告你。那我们内部的群组会认为说，外交部今天敢这样对徐小清，那以后其他的国民党的立委如果也是监督过于猛烈的话，那是不是也会受到一样 的对待？监督猛烈跟公布密件好像不太一样。对对对，但是至少就是说，我们就是为了要监督嘛。那行政机关是不是要造成一个寒蝉效应？那、oh, okay. 我们以后就不敢做什么监督的行为。所以其实我讲这段，我只要你当立委多久了？你再凹，没有没有，我们的群组是这样嘛？不要打。对，我们只是要我只要讲就是说，不是那个。Oh.新闻写的那样，好像有什么大家在怪徐小新，没有没有。其实我觉得喊小新加油的人还是比较多，就是国民党现在还是全部跟着小新上车，就至少觉得就是说他是去监督。那至于说这个东西是不是泄密，我现在要讲这个事情啊。昨天很多人讲说江启臣都跳车了，那江启臣今天马上就出来讲，江启臣觉得他昨天的话有点被误会，所以他今天立刻自己就出来澄清了。他说他没有觉得徐小清做不对，他昨天其实有三段、啊、第一段他也是一样，就113个立委，113个个性，谁怎么问政是各自表现，各自尊重。那第二个点他是说外交部这一次把他认为不应该列为国家机密的东西列为机密的，然后是根据什么呢？是根据一个叫做行政院文书守则的里面是列为公务机密，但它并不是国家机密保护法的机密，这两个层次是完全不一样。那我们现在国家机密保护法有规定很清楚哦，有几个项目的东西是不能列为国家机密，比如说你不能为了逃避监督，比如说你不能为了掩饰某些人的不名誉啊，它有很清楚的规定。可是，在行政院的文书里守则里面没有，只要公务人员觉得它是机密，就可以把它列为公务机密，就是看他们自己高兴。所以。江启臣的意思就是以后机密都可以不是机密。江启臣的意思是说，其实这个东西是有争议的。就像他说，像比如说那个时候，卫福部把疫苗合约列为机密，而且是30年，他觉得当时大家就会觉得这个是有问题，所以他其实是有帮徐小清讲话。他说徐小清讲这个东西，其实不见得是有泄密啊，因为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机密，不是公务人员自己就凭自己的想法说了算啊，应该要是有法律基础啊，这是他第二个段讲的。第三段他才是讲说，以他自己来说啦，如果是机密的话，他会找人来什么在房间里面，然后在一个不是公开的场合去讨论。那后来昨天因为很多人就把他讲的第三段截取出来，用这个去打脸徐小新，说你看江启臣都说应该要这样子啊，你怎么是直接把他公布了，你不对啊。但是江启臣今天特别要出来澄清，他说他不是。他我都感觉了，他
不是非常挺徐小清，但是他没有踹徐小清一脚，他只是他应该昨天有收到简讯，他就是说他我好想开放大家可以插话，就是说他还是算是帮徐小清讲话的，你看他今天特别出来嘛，别把一般公务机密当成国家机密，那公务机密是不是机密？公布机密是不是机密？那接下来我觉得这个事情就已经进入到回答，没有这个法院来判定。我想这不是问政风格的问题，它是一个法律问题。那这不是你问不问政的风格，因为他昨天在别的节目说那一份文是上一届。好，叶元之听好了哈。好，我拿给各位看哈，这个是上一届的。注意看哈，它是112年12月08号。你看，主席叫尤锡坤，他的名字叫什么？有关建立促进乌克兰重建关键基础设施能量伙伴关系了解备忘录。好，他是2023年11月10号签的，然后送来立法院。好，这个是跟乌克兰签的。我们再看这一份，这就是徐巧芯公布跟捷克签。好，他是113年2月23号，你当立委了嘛？有，你在立法院嘛？他不在，这是院会嘛？哈，请看一下49案报告案第49案括号密字，有没有看到一个括号密字？有关建立促进乌克兰重建初级医疗照护能量伙伴关系，这是我们签的跟捷克合作的第二个案子。好，你看主席是谁？主席是谁？韩国瑜。上一次也是一个密字，尤锡坤的时候也是个密字。好。接下来，重点看决议。决议。交外交国防委员会。什么意思？外交国防委员会是可以审查的。它是一个查照案。交外交国防委员会是什么意思？就是你可以审查准予查照还是不准予查照，所以不是没有监督机制。不要讲没有监督机制，它是可以监督的。依缔约法条约缔约法规定，签署后30日内必须主管机关送行政院转立法院审查，不是没有审查机制，所以不要说没有监督机制。不是，所以他是可以监督的啊。我没有说没有监督机制，他是急着爆料啊。我刚一直讲说113个委员有不同的问政风格，但刚才一直讲说为了要监督，所以举来的监督就可以在委員會。那有的人监督就比较激烈一点了，好不 好？但是我澄清一件事情啊，因为我昨天有讲错一个事，就是说刚刚他讲的这个东西其实是这一届二月多的时候，2月23号那么收到了。后来去查是有，但是有啦，没有。但是我昨天其实，因为我们案子太多了，每天收到一大堆嘛，我们第一时间是问外交部，我助理问外交部，外交部说没有发给徐小清，那个是上一件事。其实外交部跟我讲错啊，所以我觉得外交部很扯啊。后来外交部跟我道歉了，就是说讲错。对，外交部跟你讲错了，但是你是立委啊，不是因为案子太，因为报告案你有没有参加了？刚刚吴佩益也是，也因为真的是每天的案太多，你有时候是先去问嘛，先去问有没有。后悔帮徐小清辩护？我没有，我其实这个对，好了，这个你当新科立委，有时候那个报告事项一天哦。那个一两百项啦，有时候念过去算了，去問我可以同意了。有时候有很多立委都不知道有这一个案子，也确实是啦，因为他是交外交国防嘛，大概外交国防委员会大概会比较注意，但这个是不是就是泄密了嘛？好，这第一个了哈，第二个，立法院里面对密件的处理有他的规定，我觉得国民党不是没有人帮徐巧芯辩护，是辩护错了方向哦。马文君不是说吗？泄密，你要看谁交给那个徐小新的，谁是交给他的？第一个泄密的是交给他的关系文书，立法院印发的呀，能不给吗？立法院发给所有立委。那第一个泄密的核定说要发下去的，就秘书长跟韩国瑜是泄密者哦。然后韩国瑜说没有，交给我的不是，那谁交给你的？行政院来函的啊，行政院说没有，不是我泄密，是外交部叫我转给立法院的。好走中哦。然后又有立委说啊，徐小新是因为有吹哨者跟他爆料，就关系文书啊。对啊，每个人都有，还是吹哨者。113个都有关系文书啊。对啊。
那吹哨者是谁？我是说辩护哈，而且讲这个话的人哈，都是立委。而且马文君总不是新科立委了吧？哎，都是立委。然后我就不讲人名了，都是立委。嗯，辩护辩到这样哦。嗯。113个立委都有，你帮他辩护的时候，你不知道你办公室也有签收吗？嗯。所以我就说，辩护不要辩出，辩护辩护到错的方向。对。不要讲没有监督机制。嗯。没有监督机制，当然有监督机制啊，不然教你外交国防干嘛？你徐小新是外交国防委员会的委员呢、欸。对。好不好？你可不可以要求马文君排秘密会议啊？可以啊。你要求王定宇排秘密会议啊？对。我再说一句话，王定宇骂人小声一点啦、啊。你是赵伟，你自己都没有排议程要审这个查照案。嗯哼。而且查照案的时间快过了，查照案是比照行政命令3个月哦。嗯。如果你3个月不审的话，自动生效哦。嗯。哦，自动生效哦。所以你两个赵伟排一下好不好？有什么事情秘密会议去问嘛？哦。对。我觉得秘密会议去问。今天不要拿捷克的什么什么来、啊，今天重点是，你讲的有没有比捷克的文章登的更多？有，有多的多了。你超出了范围。嗯。第二个，你的都是没证据下的质疑。嗯。不然你告诉我证据在哪里？你说我们介入他国内政。嗯。你知道捷克有一个重建乌克兰事务特使吗？嗯，他穿梭在各国家。哦吼，嗯，他穿梭在各国家。嗯，因为他们是把协助乌克兰重建列在他2023年到2025年捷克政府的计划框架里面。嗯，而且他也是倡议。嗯。西方国家国际筹款，嗯，协助乌克兰军事、财政跟人道救援。而乌克兰在做，那捷克是在做这个事，嗯，捷克是在做这个事。嗯，对，今天那个捷克的国家那个卫生单位还有受访，也出来讲话了。嗯，他说的是徐小新的指控都不实啊。嗯。徐小新的指控都不实哦，嗯，尤其是他介入捷克内政那一段哦，而且徐小新也别人指控他的时候，不是都讲拿出证据来吗？那你的证据呢？所以我说一句实在话，嗯，这个事情哦，嗯，今天搞到这个地步，如果说徐小新还要硬干的话，那真的你在外交。国防委员会公开会议，你再把它拿出来，一页一页翻出来给大家看看看。嗯，你看看看，所以他基本上，嗯，江启臣说的没有错，可以讨论他该不该是机密，可以讨论以后这种事情该不该列机密 ，OK， 该不该列密件，嗯，但是他现在就是个密件，对。该不该列是一回事，现在是不是是一回事？嗯、对，哦，嗯，其实所有江启臣前面讲的话，嗯，其实重点还是他最后那一段嘛。嗯，他是说这个啊，依照规范公啊，不应该列机密，怎么样？怎么样？对，他是说你这个不应该列机密，嗯，但是他已经是机密。OK， 嗯，所以这个就没什么好谈的。我觉得辩护哦，不要讲立法院没有监督机制，嗯。那个条约缔结法就明确告诉，签署后就是要转主管机关转行政院送立法院审议啊，审议两个字，不懂吗？不懂吗？